Hello，大家好呀！今天是四国之旅的第2天。一早起床，走过昨天去饭店餐厅的走廊，早餐一样是 buffet 形态。外头的泳池有点脏，散寿司看起来不错，还有现做的蛋包，居然还有白粥。法式吐司有点甜，吃完就该退房走人啦。这个送客仪式惊呆我，一路上走山路，树林郁郁葱葱的。然后就开始下雪了，这真的超级傻眼！四国居然开始下雪，这不是气候宜人吗？马上打脸欸！而且雪还不小，举目所见白茫茫一片，瞬间有种又回到北海道的感觉。接着来到了土佐和纸工艺村。和纸起源于西元7世纪，从中国经由高丽传入日本。为了适应日本的气候跟原料，日本人改造了造纸方式，发展出手路抄纸法，加入粘液，让纸张更为坚韧。早期是用于抄写佛经。明治时代之后，西方造纸技术传入，日本的传统纸张才开始被称为和纸。土佐和纸是日本高知县的传统手工纸，以其薄而结实的特性闻名，有浮游的翅膀之称，历史悠久，被誉为日本3大和纸之一，并在1976年被指定为国家传统工艺品。目前拥有约300种不同种类的土佐和纸。在这边我也体验了一把做和纸的过程，给大家看看我还没晾干的半成品纸做的礼服。时间接近中午，就在这里享用午餐了。menu 看一下，座位不算特别多。甜菜的酱汁酸甜口，特别开胃，草都变得好吃了。面包很好吃，而且可以续。南瓜汤的甜味暖了胃。我原以为这猪肉会非常腻口，但是出乎我意料之外的好吃。油花在嘴里化开，但是丝毫不觉得腻。饭后甜点也挺好吃，后面再回想起来，这居然是四国之旅中我吃的最满意的一餐呢。吃甜点完，来杯红茶解解腻。用完午餐就继续往下个地点出发。要来搭人电川屋型船，这船是要脱鞋进的，冬天保暖还挺不错。人电川发源自四国深山，注入太平洋，全长124公里，在日本全国水质排行榜中总是榜上有名，常被誉为日本最美的河川。因为水流闪耀着钴蓝色，所以也称之为人电蓝。这颜色会在11到3月间最为漂亮。川水冰凉，微风微冷，可以想见夏天来会是多么清凉。
远处有特殊的城下桥，桥身低矮，没有栏杆或侧栏。这种设计是在水位上涨或洪水的时候，可以避免桥体被冲走。悠闲地体验完人电川之美之后，继续上路。接着来参观坂本龙马生地纪念馆，这是设立于坂本龙马出生成长的上町。坂本龙马是让日本从封建时代走向明治时期的君主立宪国的重要工程。进来就先看看我有兴趣的钥匙圈，接着入内参观。我对于这个上町的模型很感兴趣，可以一窥当时的建筑风格。馆内也保存了当时的书信复制品，对日本历史感兴趣的朋友应该会挺喜欢这里。接着散步一小段路，来逛一下红人市场。里头有非常多摊贩，吃的选项也很多，看得我好想就坐下来直接开吃。每一摊看起来都好好吃。发现了草莓，那么肯定要买一下咯。走马看花逛完，到了今天的饭店 Hotel Takasago， 简单 room tour 一下。今天的饭店虽然也不新，但感觉宽阔许多。接着就下楼吃晚餐咯。晚餐是环食料理，看这一堆品项就知道，蒸笼里的蔬菜挺甜的，然后这乌龙面也太好吃了吧，好想再续一锅。味噌猪肉有点咸，有面也有饭，典型的主食加上主食。最后这球冰淇淋居然是香蕉口味。后面叫了计程车，跑去附近的伊央莫鲁逛街，顺道吃了个可丽饼。日本的可丽饼还是挺好吃的。最后回饭店，当然是来吃草莓咯。随便买随便好吃，心满意足。伊央莫鲁里买的一些茶，简单战利品分享。那么这就是四国的第二天啦。明天接着要去哪呢？下集揭晓。那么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我们下次见啦，拜拜。